一艘巨大的外星飞船突然降临，农耕社会的巨人们好奇地仰望天空，祈求造物主的降临。结果出现的并不是造物主，而是一个地球人类创造的 AI。他驾驶着外星飞船悬停在广场上空，空间悬挂着密密麻麻的黑水铁罐，说明他已经顺利拿下这艘飞船的安全代码。在巨人族没有丝毫防备下，突然9998个铁罐如流水般倾泻而下，这些黑水如同黑水炸弹，迅速在半空中绽放，在空气中雾化。巨人们眼看情况不妙，连忙转身疯狂逃窜。黑水犹如黑色暴风雨，急速落到地面，迅速吞噬着这座城市中的居民。东逃西窜的巨人们都没有逃脱被感染的命运。随后，漫天的恐怖生物破胸而出，涅槃成一个个新的物种。刹那间，广场上的巨人族尸横遍地，全都化作黑色的焦炭。发起这次攻击的是人类设计的 AI 大卫，从而他成为了新的造物主。之后，为了培养出更完美的生命体，他不惜用基因容器中的黑水和各种生物杂交。之后，经过10年的时间，由于黑水通过空气传播，让星球上的有机物种全部死翘翘。也就是说，除了植物以外，生命永远消失了。这颗实验星球从此变成了死星，导致让大卫构想的新物种始终不完美。直到第11年后，因为地球生态资源的匮乏，人类又派出一架契约号殖民飞船，准备前往起源者6号星球散播火种。飞船上一共有2000名星际殖民者以及1140个人类胚胎。由于到达目的地需要7年04个月，另外还有15名夫妻船员在休眠舱休眠。在此期间，负责操控飞船的是维兰德工业第2代仿生人沃特。与大卫不同的是，沃特被移除了自我创造的意识，更适用于人类掌控。这天，沃特像往常一样在飞船航行中打开契约号充能翻版，给能量网络充能。Sails deployed. Recharge commencing now. 如此精彩的充能画面，要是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即将来临。就在他检查所有船员的生命体征时，突然间人工智能母亲传来了警报，附近区域有一股恒星级要般爆发，微子能量产生的高能冲击波，不仅波及到了充能帆板，也让契约号遭受了强烈的震荡，甚至已经危及到了飞船本体。紧急情况下，沃特只好紧急命令人工智能唤醒其他休眠的船员，而飞船控制室此时也已经燃起了大火。沃特只顾着用灭火器紧急灭火，并不知道休眠舱内众多船员醒来过后，舰长的休眠舱由于故障未能及时苏醒过来，众人合力也无法从外部打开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休眠舱秒变焚烧舱，这让舰长的妻子悲痛欲绝。没想到爱人一开局就领了烤肉便当。危机过去后，除了舰长以外，另外还有47名殖民者意外身亡，16个第2代胚胎坏死。舰长的妻子丹尼斯则肝肠寸断，原本期待着未来的新生活，然而一觉醒来后，自己却变成了小寡妇。为了重整船员们的心态，副舰长临时受命转正，组织大家当务之急必须先把飞船受损的17%修好。丹尼斯也在失去丈夫的悲痛之后，迅速就投入船舱内的检修工作。沃特陪着他来车库检查开荒的工程车，在这里，丹尼斯向沃特吐露心声，当初殖民其他星球并不是她的主意，而是她的丈夫梦想着。两人到达新殖民星球后，在一个小湖边用实木建造一间真实的小木屋，但如今丈夫撒手人寰，自己却根本不会使用那些建筑工具，一切似乎又空了。沃特此时暖心地回应他会竭尽所能帮助他。这句话让丹尼斯感动得热泪盈眶。另一边的船员也在舱外维修着充能帆板，幸好损坏的不是太严重，维修起来十分顺利。充能帆板再次恢复充能，为飞船提供了电能。契约号所有动力系统重新启动运转。可就在船员田纳西收工返舱的途中，突然接收到一股诡异的太空讯号。等他回到船舱后，大家便立刻开始启动飞船智能系统，对讯号进行了分析。系统把讯息转成音频，却发现是一首耳熟能详的歌曲。这个重大发现意味着附近区域有人类存在的迹象，而且信号中还包含一个定位数据。于是他们便立刻开始追踪讯号来源，结果就来自于他们飞船下方不远处的星系。这是一颗年代久远的古老恒星，该星系的环境与太阳系相似，共有5颗行星围绕着恒星运行，其中第4行星的环境与地球最相似，其地表重力和地球相等，地表有海洋和陆地，生态圈比起源者6号行星更适合人类居住，而且只需要几周的时间便可以抵达。而他们抵达起源6号还需7年04个月。对于刚经历过休眠舱着火事件后，众人都对休眠舱产生心理阴影，谁也不想再继续休眠，所以舰长决定契约号改变原有轨道，前往未知星球一探究竟，说不定还能遇到地球老乡。这时丹尼斯把舰长叫到一边，他劝舰长三思而后行，因为起源者6号是人类经过10年探索发现的殖民地最安全的星球，为什么探索10年都没有扫描到这颗星球？而契约号来到这里后，恰好恒星耀斑爆发，又诡异接收到不明信号，现在又突然冒出一颗隐秘的星球，特别适合我们人类居住，巧合的实在让人难以置信，所以不能因为一个莫名的讯号就带着所有人去冒险。可舰长为人刚愎自用，他认为丹尼斯提出这些是在质疑他的领导能力，更关键的是他没有办法说服船员重新休眠，便驳回丹尼斯的建议，两人不欢而散。契约号继续前往最近的这颗星球，这颗星球比地球更美丽，从远处看，整个星球被笼罩在密集的电磁风暴中，如果母舰直接降落到星球上，
可能会出现意外，他们只好先乘坐登陆舱进入这颗星球。刚进入大气层时，他们就遭遇了电磁风暴。除了仿生人沃特以外，其他船员都被吓得不轻。好在有惊无险地穿越过了风暴区，映入眼帘的满是峰峦叠嶂的青山绿水，满山遍野，各种植物应有尽有，说明这里已经形成了完整的生态圈，环境和地球没有区别。但该星球地形险峻，登陆舱只能停靠在浅水区。待平稳着陆后，所有船员陆续走出登陆舱。这里的空气可以自由呼吸，连头盔都不用戴。距离信号源还有6公里的路程，大家只能步行前往目标位置，留下1人负责看守登陆舱。一路上这里的环境实在太好了，理智的沃特都忍不住对丹尼斯说，在这里建一座小屋再合适不过了。而此时的舰长兴奋不已，认为自己做出了最明智的决定，指手画脚地口述着，把殖民基地的选址都决定好了。但丹尼斯却总感觉这颗星球有些不对劲，但就是说不上来。随后就在这里发现人工种植的小麦，一切看似显得正常，但又处处透露着诡异。如此完美的生态星球，为何一路上只有各种植物，却没有看见任何生物，也没有听到任何昆虫或鸟叫，仿佛这里没有任何有机生命一般。当他们走到一个湿地时，舰长的妻子作为生物学家，和一位船员留下采集水源样本，其他人则去寻找讯号的源头。很快大家就在树林里找到了一艘巨大的外星飞船，正是普罗米修斯中工程师的飞船，同时也是摧毁巨人族的那艘飞船。并不知情的众人立刻进去飞船内部探索，他们在飞船里看见了2台巨大的雕像，却不知道这些巨人就是创造人类的工程师。丹尼斯在飞船内部发现了一块名牌，沃特告诉丹尼斯，那是10年前普罗米修斯号飞船上的科学家肖恩，地上还有肖博士和爱人。随后众人来到驾驶舱，无意间激活了控制台，一段3维影像出现在他们面前，肖恩正坐在驾驶座上，一边操控飞船一边哼着歌。众人这才明白约号收到的信号就是从这里发出的。同时众人都在疑惑，肖恩和大卫2人去了哪里，他们是否还活着呢？男人不小心踩到一堆黑色粪便，导致里面的黑色水分子飘散出来，他还潇洒地对空气中的分子吐出一个圈圈。然而这种分子遇到有机生命，像是有自我意识般，瞬间在空气中凝聚在一起，变得异常活跃，然后悄无声息地钻进他的耳朵里，再沿着外耳道的毛孔渗入了皮肤。男子起初只觉得耳朵有些瘙痒，并没有在意，但过了一会儿，他的身体开始发软，大汗淋漓，还没走几步，身体却感觉越来越难受。舰长妻子过来一看，感觉情况有些严重，发现他的呼吸都变得困难，就以为他只是感染了某种疾病，于是赶紧联系附近的其他人，自己先带着男人返回登陆舱。可大胡子这边也中招了，他在靠近时，手欠便上去触碰一下，黑水分子喷涌而出，通过空气钻入他的鼻子里。没过多久，他的身体也很快出现了问题，他们不得不立即返回登陆舱，采取隔离措施。但病情恶化的速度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，就在快要抵达登陆舱的时候，男人已经连路都走不动了，脸色苍白像中毒一般，而且开始大口咳血。这一幕吓坏了田纳西的妻子。田纳西的妻子生怕自己被传染，让他们赶紧进入医疗室，不要碰任何东西。只是男人刚坐上医疗台，女人就要开始治疗，一把扯下他的上衣，结果眼前的一幕却把女人彻底吓傻了。她竟立刻逃出医疗室，并且还将医疗室的门反锁了起来。她很清楚男人此时已经感染了某种不祥之物，于是向舰长做了一个简短的汇报。此时男人已经出现严重的癫痫症状，极其可怕。舰长妻子见他抖成这样，试图给个抱抱安慰一下，没想到男人反应强烈，后背直接弹出2根尖刺。舰长妻子惊慌失措，惊恐地去向法拉斯求情，快开门放他出去。然而接下来的一幕却让法拉斯更加害怕了，只见男人的后背猛地炸开，从他的体内涌出一团不明生物，但这并不是异形，而是血豹者，一出生就残暴无比。被吓得绝望的舰长妻子想拿刀自卫，但面对残暴且灵活的血豹者，女人完全不是对手，很快就歇菜了。惊魂未定的法拉斯端起一把武器冲过来，准备与怪物拼个你死我活，但高度的紧张和复杂的情绪让他不小心滑倒在地上，吓得他一刻也不敢停留，连滚带爬又逃了出去，并在最后时刻成功关上了舱门。但血豹者天生就暴脾气，一头撞碎玻璃冲了出来。法拉斯再次端起武器，对着怪物疯狂反击。仔细一看，血豹者的身体短短几分钟明显变大了许多，而且他的速度极其灵活，轻松就能躲过所有子弹，这也彻底激怒了女人。他一枪打中飞船的燃料，准备与怪物同归于尽，结果还是让血豹者从爆炸中逃之夭夭。这时候其他船员都赶了回来，只能眼睁睁看着飞船爆炸，队友葬身火海的景象。本以为灾难已经结束，殊不知灾难才刚刚开始。身后的大胡子也已经压制不住体内的洪荒之力，血豹者直接从他嘴巴里滋溜滑了出来。还没等大家回过神来，血豹者赫然起身，一溜烟就窜入了草丛之中。在场的所有人哪见过这样的场面，一时之间也分不清是恐惧还是其他情绪，大家都一边小心翼翼的防守，一边试图联系契约号，但由于风暴原因，始终都联系不上，却也迎来了新一轮的危机。仿生人沃特首先发现了怪物的踪迹，正是前一只血豹者朝着丹尼斯扑了过来。危急时刻，沃特为丹尼斯挡住了致命一击。才过去几个小时，怪物的体型又变大了，而且攻击速度快准狠，它有鲨鱼一般的下颚和牙齿，沃特的手臂被当场咬掉。怪物的唾液也有很强的腐蚀性。
反应过来的队友这才知道开枪反击。可这只血豹者的皮肤硬度很高，能够抵挡住大部分的枪击，同时它还可以对人类展开反击。再这样下去，整个小队都要被血豹者收割。好在生死存亡之际，突然一枚信号弹冲向天际，在半空中照亮了黑夜。聚光的怪物们受到惊吓，下一秒便仓皇逃走。黑暗中，一个披着斗篷的人出现在他们面前。 Follow me. 虽然不知道对方到底是谁，可此时他们已别无选择，只能急忙跟了上去。众人一路跟着斗篷哥，穿过100米高的巨型栅栏后，眼前的一幕令人毛骨悚然。这里简直就是一片墓地，密密麻麻都是人形模样的黑胶尸体。巨大的广场中间有一座圆形建筑，众人小心翼翼地避开尸体，跟着斗篷哥进入广场中央的建筑里，里面是一座巨大的古老宫殿。这时候斗篷哥才露出真面目，正是向巨人族释放黑水炸弹的 AI 大卫。有个女队员问他这里安全吗？大卫撒谎说绝对安全，随后继续忽悠大家。11年前，他和肖博士乘坐外星飞船来到这颗星球。 飞船携带了一种致命的黑水病毒，在飞船着陆时意外泄漏，导致这里的人全部灭绝。混乱中，飞船失控坠毁，肖博士也在坠机中身亡。而大卫并没有感染病毒，因为他是仿生人，因此他被困在这里10年之久。丹尼斯询问他们的船员是不是也感染了这种病毒，大卫解释说，那是一种叫病原体的基因武器，能够感染一切血肉之躯，将宿主作为孵化容器，孕育出一个混种生物，极具攻击性。舰长紧张地问大卫，他们有没有被感染？可千万不能把病原体带回飞船上，伤害到其他人。听到这话，大卫两眼发光，问他们大概多少人。傻萌舰长直接把老底说了，算上飞船上的殖民者2000多人。想到2000多个异形孵化器，大卫简直压抑不住的激动。随后，大卫安排大家自便，走前还特意和沃特打声招呼，因为他已经看出沃特是他兄弟。丹尼斯对这一切都感到很奇怪。沃特表示他会去找大卫探探口风。众人都见识到这颗星球的可怕之处，准备通知母舰契约号接应他们，但电磁风暴干扰的事。